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南投立委的补选，国民党战败。即摆党内是怪罪着新北市长侯友宜无来参加选情之夜的造势。侯友宜是来回应讲，选举是一时的，选书都爱虚心来检讨。不过外界也是真关心讲，选战之夜侯友宜到底是去打咧？原来讲去暗坑啊来视察着轻铁路，也毋过有人掠包，讲侯友宜去看轻铁路的影片，是3月初2来拍摄的，毋是选战之夜。啊，侯友宜的幕僚伫面前来背会，讲迄是资料的画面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南投立委补选，国民党失败，即马党内将这个责任拢撒互选前之夜，无出现复选的新北市长侯友宜，迄日讲伊到底去倒位？我今天是点请安尼来。原来3月初3这天，侯友宜人伫安坑看轻运量的捷运，是讲其中一个画面有人发现讲，咩代表日期是3月初2，和民进党立委讲侯友宜讲白惨。3月3号。我跟我的同仁搭乘安康轻轨，我们用一个非常自然的方式跟市民朋友来互相的互动。如果大家仔细回想，包括恩恩案的时候，整个消防局还可以为了掩饰恩恩案来演一场灵演的状况，投团队的摄影师恐怕真的是有未卜先知的能力啦。佮强调讲3月初3确实到安坑听民意，连侯阵营幕僚伫面前嘛讲，画面中的日期只是资料画面。结果南投选前之夜无去，党内同志嘛袂当接受。只是说我比较遗憾，是因为我觉得这造成了那种没有团结一致的感觉，这一点我是比较觉得遗憾。输了就虚心检讨，不但调整不好，扮演不一样的角色，也可以为国家、为人民做事。选前之夜，那赢6个市长有到位，就敢若侯友宜无去，连国民党的人都难以接受，因为同一个时间，侯友宜表示讲，还有市情还无赢，有人讲伊是甲朱立伦伫斗争。不管是在外面有公开的，或是没有公开的，我几乎行程都是满档。而所谓的辅选、助选，都是在行有余力的时候来帮助我们党内的候选人。党内人士赶紧出面背会，就惊讲2024年未正开始前，党内相达先受重伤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